作者按摩师，演播麦小布、萧天意。第2656集。你们两个为什么？两名老祖难以置信地看着屠魔羽和凌月，不仅是他们，整个魔界无数的强者都呆滞住了，难以相信眼前的这一幕，因为他们之前亲眼看到了屠魔羽和凌渊是如何突破到至尊的。两个人天赋极高，可以说如果给他们足够的时间和资源，将来必定能撑起死魔族和灵魔族的两片天空。这是两个将来必能成为枭雄的人物，是两大族群的未来啊。可是现在呢，这两个人却是背叛了自己的老祖，在众目睽睽之下斩杀自己的老祖，这样的场景如何不让人感到惊悚呢？连族群中最有希望和未来的后代都背叛了你，那这个世界上还有什么值得信任呢？屠魔羽和凌渊看着两名老祖，眼神依然很是淡漠，淡淡道：老祖，不为什么，你们老了却为了自己能够活下来将自己封禁，一万年来你们都做了什么？屠魔羽沉声说道：为了活下去，你们甘愿成为元魔老祖的走狗，当他的一个麾下，你们消耗无尽的资源，让族群到现在都无法诞生如你们一般的巅峰至尊，只因为你们想要苟延残喘下去而已。你们表面上为了族群的延续放弃了一切，但事实却是因为你们的存在才导致了族群无法进步。凌渊冷冷地看着两人：最关键的是，你们为了元魔老祖站在了主人的对立面。主人他是这片宇宙的未来，真正能成为无上存在的人物，你们却是为了跟随元魔老祖和主人作对，这就怪不得我们了。轰的一声话落，两个人体内同时爆发出了一股可怕的气息，众目睽睽之下，灵魔族和死魔族两大族群的老祖同时发出了惨叫，身上的气息疯狂地被两个人强势地吞噬，天地之间一道道的魔族本源之力进入到了屠魔羽和凌渊的体内，两个人身上的气息迅速提升，轰隆的一声，两个人悬浮天界，有无尽的魔光在绽放，充斥九天。拦住他们！荒古至尊惊恐地怒吼，只是他这话音刚落，轰的一声，元魔之主已然出现在了他们的面前，大手直接镇压了下来。荒古至尊急忙去抵挡，就听到砰的一声，他的双臂直接裂开，骨茬根根染上鲜血。怎么会？荒古至尊难以置信地看着元魔之主，他可是巅峰至尊老祖啊，居然会被元魔之主这么一个晚辈击败吗？元魔之主淡淡地道：荒古至尊，你老了，如今老祖都已经自爆，魔界若被你掌控，迟早会走入末路，唯有交给我等才有生存下来的希望。元魔之主龙行虎步，宛若是魔神行走虚空，他一拳拳轰出，浩瀚的魔拳宛若是能够镇压世间万物，强势出击。就凭你也想执掌魔界，即便是死，本族也要杀了你。荒古至尊咆哮着，身体中陡然释放出来了一股可怕的魔光，轰隆一声，刹那之间他出现在了元魔之主的身旁，速度太快了，根本让人来不及反应。在这刹那之间，荒古至尊的大手直接劈下，一手斩劈，见生死灭至尊。巍峨的魔光冲天，哪怕是再强大的至尊在这一掌之下都无法相抗，一掌就可以拍死最强大最惊艳的至尊，如此一掌那是何等的恐怖。杀！元魔之主神色平静，突然之间的一声沉喝，瞬间元魔大道红起，在这刹那之间，元魔之主至高无上的元魔之力一下子爆发了，在他的无上渊魔之力轰出的一瞬间，整个天地都如同是崩灭了一样。在这崩灭天地之间，真正的渊魔之主一步跨出，似乎在此之前渊魔之主一直都在沉睡一样，在这刹那之间他才是真正的苏醒了，
将他无敌的力量一下子苏醒，轰隆的一声，一拳崩灭天地，震风万古。一拳轰下，斩万古，碎苍天，一拳便是无敌，至高无上。这渊魔之主怎么可能这么强，一招之下足以登临巅峰至尊之上，可他明明不久之前才刚刚突破呀。很多人都骇然地看着渊魔之主，被渊魔之主强大的力量给折服了。不得不说，渊魔族的大道太强了，在渊魔老祖亿万年的经营下，如今的魔界依然是渊魔族的独强，可足可以镇压任何族群了。这一拳之下，魔界之中无数的族群强者都情不自禁地跪伏下了身子，啪的一声当场趴在了地上，甚至连石渊至尊这种老一辈的强者都是忍不住跪伏在地。砰的一声巨响，一拳崩下，不管你是什么万古无敌的至尊，不管你是什么恐怖无匹的巨头，都是无法直应其风。在砰的一声巨响之下，荒古至尊被直接轰得倒飞，他身上的魔气光芒一下子暗淡，听到轰的一声响起，他的肉身直接炸开，本源在咔嚓声中顷刻间崩灭了开来。为什么？荒古至尊难以置信地看着渊魔之主，他不敢相信自己堂堂一个魔族老祖竟然会死在渊魔之主这一个后辈的手中。轰隆的一声，他的肉身直接崩灭，滚滚的本源之力被渊魔之主卷入手中，打入自身的身体上，身上气息在一瞬间爆炸。紧接着，渊魔之主的目光落在了最后两名魔族巅峰至尊的身上。我的甘愿投降！这两名老祖神色惊恐，急忙说道。此时此刻，他们彻底的胆寒了，再也没有任何与秦尘他们交手的勇气。连老祖和荒古至尊都陨落了，他们还继续坚持着有什么意义？渊魔之主看了一眼秦尘，秦尘微微的摇了摇头，这种墙头草他是根本懒得接纳的。既然如此，那就都死好了。渊魔之主冷笑了一声，一步跨出，轰隆的一声杀向了两大老祖。顷刻之间，各种轰鸣之声不绝于耳，整个魔界天地剧烈的波动着。但是仅仅半炷香之后，魔界天地再一次的平静了下来，而那两大老祖已然是被渊魔之主彻底斩杀当场，枭首示众。唰的一声，渊魔之主身形一晃，手提两大老祖的头颅，对着秦尘恭敬行礼：“主人，接下来该怎么做？”与此同时，屠魔宇和凌渊也是骤然在秦尘面前恭敬行礼：“这魔界就交给你们三个了，我只要结果。”秦尘淡淡一笑，下一刻他就已然是冲天而起，瞬间朝着魔界的外面掠了过去。